21年在深圳花745万买的房子，现在还能卖多少钱？深圳的限售政策更改后，我们的房子已经可以交易了。最近也看到一些邻居开始挂盘准备置换，初步看了一下挂盘价格，大概每平方米亏到了6000。我们家的房本面积是105平，再加上这几年还贷的利息，妥妥亏掉了100万以上。深圳有楼盘啊，这个价格从1200万跌到了400多万啊，只用了区3年时间。很多高位接盘的这个业主和炒房客啊，都已经直接哭晕在厕所啊！现在要逃呢，已经是根本都晚了呀。这个楼盘呢，就是深圳前海的这个月亮湾花园。中国经济低迷，民众收入持续下降，房价也跟着下滑，包括北京、上海、广州和深圳等一线城市在内，多地房价都跌回到10年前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聊深圳的房价。最近几天，中国社交平台上发布了多个深圳豪宅公寓清仓的消息，包括老牌豪宅区香蜜湖板块的东海国际公寓，以及南山西丽、金众麒麟府、福田红利西路、深业中城等。东海国际公寓位于深圳寸土寸金的香蜜湖板块，于2013年入市，曾经是亚洲10大超级豪宅之一。当时呢，深圳楼盘均价为每平2到3万元。东海国际公寓的套房价格已经卖到了每平11万元，然而呢，现在每平降到6万多，打了5折，有大约120套房源正在出售。那么，什么是亚洲超级豪宅呢？我们来一起看一下。今天我们来看的是东海国际的天数，使用面积呢达到了1100平以上，上下一共3层，带4家泳池。我现在所在的楼层呢是73层啊。您可以看到咱们这个景观呢是非常的无敌，视野非常的开阔的，回家就是海阔天空。这些豪宅为什么都打折出售呢？这位博主分析了其中的原因，并提醒有意买房的人要慎重考虑。至于原因是什么，为什么要打折？卖不掉，对吧？卖不掉，没人要。至于为什么没人要，不涨价，不升值，没有金融属性，不能上学，然后这个有些商办类产品，甚至它的这个居住的空间设计的不合理。那么目前这种产品能不能接受，兄弟们？如果单纯的你要把它当做一个这个避风挡雨的一个房子的居所来说 ，OK 啊，可以住可以，但是以后想要出手，想都不要想，卖不掉。特别是商办公寓，兄弟们，这种它就是一个写字楼改成的商务公寓，千万不要被它的这个室内的层高空间感迷惑了。所以兄弟们，公寓类产品能不能买呢？你要单纯的说它这个居所 OK， 没问题，可以买。但是在深圳这个地方，你花个几百万甚至上千万，你愿意买一个以后没有流通性的这种不动产吗？一动不动的不动产吗？兄弟们，慎重考虑啊，慎重考虑。不光是那些豪宅打了5折，其实呢，从去年起，深圳开发商已经开启5折清盘模式。进入2025年，深圳房价再度跳水，一些核心区的房价已经下跌了75%。眼看房价成了白菜价，大量炒房客都急着把手里房子卖掉。没有想到，朋友们，刚过去1月，感觉一瞬间，几乎深圳所有人啊都在卖房子。很多人就算赔掉了首付和前面付的月供，也要把房子给卖掉。有的小区一天挂牌量可以新增10几套，甚至有像一城中心、桃源居的，几乎40%的人都是在卖房的。你说一下，买房人从哪里来的呢？现在光深圳贝壳的挂牌量都已经有8万多套了。整体挂牌量已经超过了14万套，而且现在不光是老破小、老破大不好卖，就连很多位置偏的新房小区、央国企都在打折促销，想办法清盘他的房子，恨不得快点拿钱就走人了。现在很多好的小区也是越来越难卖了，像之前深田某境7万多买的毛坯，现在5万4一平，还是视野好的，还带装修，现在基本上都没有人看。旺福某园呢，当年房东6万多买的毛坯房，现在最新成交价也就4万多一平，亏了快2万多一平啊，真的是很正常的。你们知道深圳的房子掉了多少吗？我这套房子2021年的时候买的，当时单价差不多快5万了，我花了480万买了这个房子。但我今天送孩子上学的时候，路过我们楼下那个中介中心，我看到了我们小区的挂牌现在才多少？才350-360万，相当于我现在已经亏掉了130多个了，等于是我把我首付全部亏完了，还有多，我心一下子就觉得碎了。当然很多人会说，房子都是自己住的，你又不炒房，跌涨的话你就不用管它。
说是这么说，感觉好像也没什么大问题，但是我每个月要还那么多按金，而且我买的时候本来就在历史的最高点去买的，就是很绿油油的那个韭菜被人割掉了。当初买房最大原因就是想为了孩子在深圳能上公立学校，因为深圳的教育资源都是倾斜于公立学校。但是去年的小一录取积分我看了一下，我们附近的小学不用房子都能直接上的，因为现在人口越来越低了，房子已经没有原来的那么大的那个价值了。而且本来我是录生户也录了很多年了，如果说我不去买房申请那个公租房，说不定我现在都已经申请到了。所以我觉得最后悔的就是在深圳买的这套房子。你知道失业的中年人在深圳过得有多惨？我有一个客户也是朋友，今年40岁，华南理工毕业，毕业以后就在互联网大厂工作，一干就是10几年，月收入是到了5万块钱。以前在深圳房价低的时候，他在南山大冲那边买了一个70平的两房，等到前2年生了3娃不够住了，就咬牙又置换了一套130平的房子，1000多万，月供都得4万多，他工资也就刚刚好还月供，生活费和3个小孩的教育钱还是他老婆出的。但是没想到的是，他今年被裁了，赔了 N+1。但是他自己也很清楚，像他这么大的年龄，几乎没有公司愿意再给他提供一份月薪5万以上的工作。他拿到一些赔偿金，也会很快就会房贷耗尽，到时候一旦断供，一家5口可能就要睡大街了。他老婆表面安慰他说不要着急，慢慢找，但是他自己压力非常大。他知道他老婆心里其实比他更着急，所以他每天都在疯狂的投简历，疯狂的去找面试的机会。这位朋友跟这位博主说，如果再找不到工作，可能就要先去跑外卖或者做网约车司机，这样每个月至少1万多的收入。他至今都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一个名牌大学毕业生一夜之间会从一个中产变成无业游民。深圳的刘先生最近跟我吐槽，刘先生一直在深圳沿海做水产生意，前些年生意红火，日子过得相当不错。2017年，刘先生和他老婆在深圳南山桃园地铁附近买了一套房子，房子是1993年建成的，总价325万。虽然他们手头有点积蓄，但是很多资金被客户和供应链占用，于是他们付了101万的首付后，又跟银行贷款224万。当时房贷利率高达 5.8%， 月供是 1.5万。他的生意一直不错，月供 1.5万对他来说只是小问题。然而时间来到2019年突发口罩事件，刘先生的生意急剧下滑，收入骤减，然后他发现每个月的贷款已经无力偿还，只能跟父母借钱，另外时不时向客户催款，勉强支撑着房贷和生活。最近刘先生决定把房子卖掉，摆脱这种疲惫的生活。他找到中介询问，才发现自己房价竟然缩水了一半，现在只值170万。他感到惊讶，因为他以前经常听网上的房产专家说，一线城市房产非常的保值，他没有想到深圳房价竟然会腰斩到这种程度。这几年他已经偿还了超过80万的贷款，还欠银行140万。他想，如果能把房子以160万卖掉，至少还能变现20多万，缓解一下困境。他很不情愿把房子挂牌出售，但是没有想到竟然是无人问津，甚至连看房的人都没有。他感慨到，深圳房价跌得太恐怖了，后悔当初买房。有朋友在下面留言说，一定要保证每个月还贷不超过3000块钱，3000块以下找个普通的工作还能够维持，超过3000块钱遇到变故可能就会断供。我真的后悔买房了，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一个决定就是2020年买的这套房，总共263万，首付83万，贷款了180万，每个月要还7200块钱，4年多还了快50万。前几天查了一下，基本全是利息，本金只有10万左右。更可悲的是，现在同小区挂150万都没人来看，卖掉还不够还银行的，我还要倒贴20-30万，全部算下来4年我亏了整整160万。他说自己在农村出生，研究生毕业后来到大城市，买房以后他以为迈进了新生活的大门，没想到却是一脚踏入了深渊。
房贷还完我都60多，可能胡子都白了。我们目前最大的花销就是房贷、物业费、车险、停车费、电费、水费，每个月不吃不喝1万多块没了。我们只有不停的挣钱还钱，挣钱还钱，一辈子给资本打工当牛马。目前经济大环境又不好，除了打工，业余时间我还要兼职做自媒体，想想都要崩溃了，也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。你们的房贷还完了吗？博主小田2019年花了128万买了一套房子，结果现在跌到4折。他说当时买房有多开心，现在就有多伤心。爸其实劝过我不要贷款，应该有多少钱办多少事儿，我没听呀。觉得我爸目光短浅，做事情太死板。21世纪了，买房不贷款，这辈子不白瞎了吗？等存够钱再改上住房，那都老了，还有什么劲呢？现在嘛，我爸已经把我的备注改成了败家子，多少有那么点儿名副其实吧。19年买房的时候，我本来还有些犹豫，去看房，各个中介都说先上车吧，后面更贵。就这句话让我下定决心搭上了这辆时代的列车。没想到上车容易下车难，现在跌到了5折、4折，辛辛苦苦的血汗钱都化作了泪水，卖也卖不出去。不瞒你们说，当时买房的时候我还觉得自己赚了呢，内心确实窃喜了一段时间，怎么说自己也算有房一族了是吧？但是经过这些年的房价下跌、失业，一下子就回到了解放前。以前那种有房有车的优越感，现在都变成了一记响亮的耳光，彻底打醒了我。人呀，不管在什么时候都要保持理智，努力搞钱，趁着年轻的时候多多存钱，尽可能的不要负债。负债得来的东西都是空中楼阁，经不起摔打。稍微有点风吹草动，几十年甚至一辈子的积蓄就都化作泡影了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